全生中医针灸，301-919-9898。我们这个活动的主题就叫做梦想。华府地区最大的华人活动中心项目启动新闻发布会于5月14日下午在 Montgomery 的 Public Library 举行，多家华文媒体到场。第一届董事会主席蒯文明宣布大华府华人活动中心项目即将展开，这一项目简称 CCCGW， 中心将包括一个千人剧场和老年儿童活动中心、教育中心等其他设施，落成后将成为大华府地区最大的华人活动中心，是演出晚会的理想场地，并将成为日常文化交流的重要平台。中心项目计划分5期进行，占地10亩到20亩之间，首期投资900到3000万美元，地点将由专家选址，照顾到各地华人的路程远近。按照前期调研，中心成立后有望盈利，并产生300-400个工作机会，同时带动周边商业。DC 市政府表示大力支持，已有多家银行表示愿意贷款，但要视前期捐款数目而定，所以董事会对此项目很有信心。蒯先生号召广大华人捐款，不限来源，捐款不会有盈利性回报，但会有名誉上的肯定。在回答记者提问环节，蒯先生详细回答了有关捐款账户管理、法律手续等问题，表示这是纯公益项目，所有流程符合联邦法律。蒯先生接受记者采访时表示，只要是不带任何条件的、不带任何政治条件的这个资助，我们都欢迎。大华府地区包括华盛顿特区和周边8个郡，共150,000左右华人，目前共有10几家协会，但没有一家有1000人规模的剧场，每年举办数十场联欢会活动和文艺演出，演出集中时段时往往租不到合适的场地。CCCGW 将致力改变这一现状。董事会还将于6月11日在马州和维州同时举办2场发布会暨歌舞晚会，欢迎各界朋友捐款参加。ACM 记者 Rockwell 报道。